干嘛嘞？切牛肉。这个好给的，这个这个牛肉好，这种牛肉好吃。很重要。里脊吧，这个东西有点像。反正这种牛肉好吃。切这么。这个有点粉。这个嫩一点。切的好薄啊！晚上我们刷火锅吃。看，都在忙着煮菜，切一点豆腐，这在做土豆。你们等着吃是吧？差不多，等一下就可以吃饭。这里还有一锅鸭肉，真的是一大锅。哇塞，菜来了，是素菜，配菜。开始炒料了，这辣不辣？肯定辣呀。放了2/3。你别不再搞了。鸭肉，小心！哎呀，不是你那样放啊！好傻呀，这个宝宝啊！把那个血水全部倒进去了。没有倒进去。太辣了。我现在好烦了，没吃过。先吃烤鸭。这牛肉很嫩哎。涮牛肉，开始涮，搞起来。牛肉肯定嫩了，要是有看一下再加个1、2、3、4、5个人。没有，学了很多。等15分熟的，我操，还有血中间。快尝一下，看一下怎么样。 3分熟。快夹牛肉中间的，很嫩的，爽不爽？是吧？又滑又嫩。还有呢，香不香？香。好像没有大蒜呢，要搞几个生蒜的。要烧哦。有点烧。忘了加。上菜，吃了一半，吃的好饱。香菜。